不开玩笑，我真的打了10个小时的飞机。故障星系又是一款很纯粹但是意外耐玩的奇怪肉鸽，它就像是一辆星际泥头车，刚开始启动缓慢，但越开越快，越开越快，越开越快，我都不想让它这么快，但他妈的根本停不下来。这10个小时我一共死了17次，这17段录像一段比一段长，就仿佛是进酒店先吃药，然后开局一艘小飞机，然后不知道给扔到哪儿了，反正就打去吧。左键普攻，右键投掷，能量满了就 Shift 放大，E炸弹空格闪避没了。你不管是玩1分钟、1小时、10小时，就是这些操作。清完怪就钻洞去下一个场景继续打，死了就回大本营。没有乱七八糟1技能、2技能、3技能，没有眼花缭乱像蜘蛛网一样的构筑。甚至如果你不认真探索，那在开局几个小时你都解锁不了局外成长。是的，你没有听错，一个肉鸽它开头居然没有局外成长。虽然你在头几轮游戏中会捡到各种武器蓝图，能够在武器室自由挑选，你也可以通过打怪永久积累左上角能量球用于局外货币，但我根本不知道这些球到底要花在哪里。而就当我开始觉得这游戏做的是什么东西的时候，我朝着一个没有显示路的地方撞了一下，疑惑的发现了一个需要用炸弹炸开的墙壁，结果我就突然进入到一个隐藏房间，解锁了新的机器人助手，建造了升级室，一下子花光了我近6000的能量球，游戏体验超大幅度进化。那一瞬间我开始懂各种标题党了，开始明白什么才叫耗时3600秒，压抑到极致的瞬间燃爆。每块大区域除了地图上显示的常规关卡，还会有几处需要自己探索的隐藏房间，有些是一碰就进，而有些则需要炸弹炸破屏障。而还有一种激光球，刚开始遇到完全不知道有啥用，打没有伤害，抓取显示无效，后面发现需要先击败第4个关卡的 BOSS 巨兽，然后前往第5片区域军械库里探索到强化抓取，最后直接抓小球花心就直接能传送到新的区域。这些隐藏区域不仅头一次进会感到惊喜万分，后面熟悉了开始例行搜查的时候也会暗暗抱有期待，会是这儿吗？哎，这怎么看这么可疑？去撞一下。如果真的猜中了，很难不让人得意一笑。那除了隐藏房间，有些地方还会存在裂缝，用炸弹炸开就会有宝箱。而更离谱的是，有些地方不会显示裂缝，必须要留意右上角小地图的问号，在空白的地方一炸，才会发现原来这儿有个宝箱。以上说的所有的隐藏探索之后得到的奖励都很不错，不管是碎片、炸弹、技能升级、生命值，都会对后续战斗有很大的帮助。这种简单但快乐的隐藏探索，就好像小时候偷玩我爸电脑，点了一下显示隐藏的文件夹，结果出现了新大陆一样啊！没事，反正我爸不会看我频道。在不断推图的过程中，又会获得4个方面的局内成长，分别是武器攻击、生命值、移动闪避速度和投掷伤害。而每升级一定次数，又会带来一个额外成长。例如我升级3次投掷伤害之后，我就可以增加可抓取物品的质量了，从本来只能抓小石头，演变成能抓比较大的物体。而抓取投掷偏偏是这个游戏非常有效的攻击手段，在开局0成长的情况下，扔石头的伤害就比普攻要爆上不少。而如果拿了类似于投掷变火球的技能后，我甚至都可以完全不射，只靠扔石头就光速清图。当然其他3个方面也有特殊的提升，例如3次升级武器伤害后，武器攻击方式也会变得更加强力；3次升级生命值之后，你的特殊武器充能速度将会大大增加。那某些房间里还会有需要主动开启的车轮战，难度比普通房间要高，但也能提供额外的奖励。当然这些所有的局内成长都需要你冷静谨慎的探索和战斗，每个场景逛得越仔细，你就能获得越多的提升，获得越多的提升，你的战斗能力就越强，战斗能力越强，你就能活得越久，活得越久，你就越能往后面探索。这就是一套完美的正反馈游玩流程，并且越往后面越能解锁更强的武器，从开头的小枪 biu biu 进化到我现在正在用的亚拉克双弯炮，射速快，射程远，特殊攻击，还能无脑小范围清图。这又导致了这个游戏的体验像我开头所说的是一直在往上走的。而我这10个小时下来，明显感受到这也许只是游戏的开头阶段，因为我大本营起码还有2个房间没有解锁，武器种类也没有找全，整个大地图里也全是问号，还有好多新区域和新 BOSS 没有打。那之前我介绍死域的时候说缺点是敌人的种类比较少，那故障星系里的敌人种类就做的不多不少，刚刚好，并且每个大关卡的敌人类别也完美的适配场景，例如星际区中全是高科技战舰，攻击方式也是导弹或者激光之类的，而深渊码头里则被虫族占领，看着全是蛋白质含量就很高的家伙们，攻击方式也变成了扔小虫子或者放毒气弹。如果不是因为我10天要做6个视频，这个游戏我肯定会继续玩下去，直到解锁所有的东西。哦对了，最重要的一点，我以上说的都是它6月3号刚刚推出的正式版 1.0， 而并非之前的 EA 版本。不过我看这个游戏国区评测就86篇，完全没有多少人在玩呐，所以还是希望本视频能够让你对这个我觉得还不错的轻肉鸽游戏感兴趣，然后也希望制作组继续更新，修修 bug， 加新武器、新能力啥的，最终达到一直玩一直爽的大成境界。那故障星系喜欢的记得入手或者加入愿望单，也不要忘记给我点赞关注，这对我真的很重要。那推荐游戏的目的不仅是分享快乐，我也想我们找到属于自己的快乐。这一初夏，我们下期再见。